好久没观众带您关心一下，川普胜选之后对于台湾半导体有何影响？记者现在所在位置呢，就在这个2024的这个半导体协会的年度大会啊。而今天其实出席的包括这个侯永清理事长，也就是这个台积电的资深副总，他也出席。面对媒体的受访，他则表示说，现在的这个关税问题目前还没有接到相关的数据，因此无法评估。我们来听一下稍早的访问。过去也经过好几次的选举改变政党，但是双方面的合作的关系并没有因此而改变。那至于说合作上的细节会有什么样的调整，那个东西是有可能的，那个地方我们整个再来等到细节确定了之后我们再来看，但是整个大方向继续合作的这个方向我们觉得是不会有所改变。但至于说您提到的关税问题，目前我们并没有接到正式的通知。好，尽管外界担忧是一旦川普上任会执行这个保护主义，也让台湾的半导体都纷纷的面临关税的问题，不过这个侯理事长虽然不担心，但是也表示说，过去几任的这个美国总统上任，台积电跟美国都还是保持了这个友好合作关系，因此呢觉得说川普上任也不会造成任何的影响。不过对此呢，这个其实我们刚刚也访问到专家，专家则表示说，其实现在美国跟这个中共正在角力，因此呢这个未来半导体可能不能在这个脚踏两条船，必须有选边站的这个问题存在。而除此之外呢，这个他也担心说，这个半导体一旦这个川普实施关税以及这个晶片的这个制裁的话呢，将会对这个台电虽然不会有影响，不过呢将会对这个 Intel 部分造成说它能够挽救它的财务危机，因此也帮这个台电树立了一个新的敌人。以上是为您掌握到的情形。